户口资料。这是要干什么呀？这是。哦，他们是不是在找陈威远老宅子的地址啊？这不是有变色蛇吗？他一找就知道。萱萱，你干什么去？我头疼，回去睡会儿。组长，地址找着了。没有，组长，我们来是有话要跟您说。对，是这样的，刚才我们在翻那些档案，太复杂了，根本就找不到。就想，变色蛇为什么迟迟不给地址？是不是因为南京丢了，变色蛇也跟着变心了？它可是叫变色蛇呀。是啊，组长，是我先想出来的。您看是不是这意思？你们说的也许有道理吧，不过现在真实情况还不知道，你们去好好查一下户口档案。啊，还得查呀？废话，不查自己能跑出来吗？快去。咱让他帮忙，哼，你想得倒美，张组长没发话，你敢吗？叫你。好。叶老爹的店没了，什么都不方便。您现在要是买东西，只能去司令部那边去了。不过张组长还不让过去，听说那边是咱们的人守着，买东西都要登记，真不知道他们想要干什么。谢谢。柯白岩，司令部的人有信儿了。这是从他们那里来的消息。是的，爸爸，你让两个孩子把日常要用的东西准备好，您的东西也准备一下，尽量少带。嗯，对，可能几年都回不去了。你把重要的东西准备一下，我回去再看。我马上回去。我挂了。夫人，还是我跟你去吧。不行，东哥，你马上找罗主任，不要耽误了头等大事。是。大哥，还是我陪嫂子一块儿去吧，天黑路又远。不行，你目标太大了。火球，
你马上回去收拾一下，然后返回军营。记住，控制军队是头等大事。是。怀秋，还是我自己去吧。你哥说的对，人越多越容易暴露目标，他们现在已经盯上我们了。如果有人截住我，我就说去打麻将还好一些。到家我就给你挂电话。好。等等，一良，把老人和孩子都带上，快去快回，别舍不得那些东西。我知道，你也保重。让他们收拾东西，晚上接他们过来。还有今天南京那边打了两个电话给您，我都给挡了，说您不在。哦，我知道了。林参谋长，我这些天一直忙，你先回去吧，离开时间长了不好啊。你天天就是忙，都好长时间不理人家。别瞎想，你又不是没看见，我就是忙嘛。你这些都是借口，天天两句话把人家给打发了。林参谋长，南京陷落了，临江也快守不住了，我们离开这儿吧。你带着我，我们去一个没有人认识我们的地方。你疯了？你怎么能这么想呢？我没有疯，林参谋长。我们离开这儿吧，往后我们天天在一起，我伺候你，给你洗衣服、做饭、生孩子。我知道了，你赶快回去，我先安排一下，会有那么一天的啊。真的吗？啊，真的，真的啊，回去吧，走吧，啊。回去吧，啊！荒唐！走西班秦角。给我接东江。梁秘书，吴处长呢？他已经回去了。他一大早就过江堤岸去了。他说有紧急情况，就要急着回去汇报。这边有事儿，他再赶过来。我本来早上想过来找你们，可是一整天也出不来，所以只能现在来找你们。司令让我过来跟你们表示，他已经下定决心起义了。是吗？志芳的死对他震动很大。司令担心张弛对他家人下手，让我赶紧过来跟你们沟通一下。夫人，先把家人送到司令部去，然后再想办法把人送到安全的地方。啊，好，陈司令的意思我们已经明白了，我们也做了安排，接应的地点都选好了。明天一早，我们就把陈司令的家属接过来安置好。那就谢谢罗主任。哎，我
先走了。我送你，走。东哥同志啊，叶老爹的铺子被张弛烧掉了，我们和包春鸟失去了联系。你能不能利用一下你秘书的身份，去找一趟楚香雪，建立一个新的联络方式？但是为了你的安全，你先不要让他知道你的身份。老吴同志走的时候一再嘱咐，你的身份只有我知道。我会想办法。好，再见，请走。请接陈司令。您稍等，请问您哪里？啊，我是他们家亲戚。司令，有人找，说是亲戚。好，接过来了。喂，司令团这两天就会去查你们家的老宅，这两天就行动，你赶快去。喂，你是谁？喂。是不是这个？地址在陈家山。哎，真是哎，是不是？走，拿左眼看看。哎，等会儿，哎。怎么回事啊？出什么事了？突发！突发！知道紧了吗？报告组长，全体集合完毕。全体上车，去陈家老宅。是，快上车！走，你上我的车。跟我们走，走上哪儿？夫人不要害怕，我们不会把你带到太远的地方，你们很快就可以和司令再见面的。司令，我回来了。怎么样？吴处长已经回了江北，不过罗主任说他会连夜过江去联络夫人和家人的事，他们也会尽快安排。
我刚才接到一个电话，很奇怪，是个女人打过来的，说是宪兵团要去抓我的家人，她是在警示我。什么人打来的？您怎么不早说？那应该是楚。给我接陈家山老宅。走！夫人，夫人，官员。喂。官员，快救我们！官员。喂。童哥，集合部队。是。要是来不及，就直接开到宪兵团。组长，到处都没人，这个死老婆子吓得连话都说不出来了。我看他们一定又是得了什么风声，又跑了。不像是逃跑，倒像是被什么人劫走。可到底是被什么人劫走的呢？的确是被人劫走的。看来还有跟我们有同样想法的人，只是比我们快了很多。枪给我架起来！你们几个，给我进去。报告部长，陈司令带人来了，他们还带着枪。不可能，他们怎么会来得这么快？来了就来了，你们都废话。张成，张成，你把我的家人交出来，要不然我让你不得好死。不不不，陈司令，千万不要误会。我本来是来拜访老爷子的，可是到了这儿发现是这个样子，我还以为是有贼的，所以叫人把这包围了起来。陈司令不会是得罪人太多了？少给我扯淡！你要是不交出人来，我把你们都打成筛子。哎，陈司令，息怒息怒，我们到这儿以后就这样了。人真不是我们抓的。张组长一直在分析，这老爷、少爷、夫人到底是被谁掠走的呢？得了吧，你们一向会演戏。今天你们不放人，谁也别想走。我们真的没抓什么人。陈司令，我刚才看了屋子里的电话，有明显抢夺过的痕迹。如果我没猜错的话，你一定在最后的时刻跟陈夫人通过电话，你才来到这儿的。从你们司令部到这儿至少需要40分钟的时间，还不算你集合队伍的时间。如果是这样，我们为什么不抓了陈夫人就走，还非得在这儿等你呢？把刚才那老婆婆带过来。司令，司令，老爷子、太太、少爷都被抓走了。别着急，你说是被谁抓走了？我也不知道。来一帮穿黑衣服的，个个拿着枪。太太去接电话，他们还把太太打昏了，吓死我了。阿弥陀佛。陈司令，您可以好好问问他，我们是什么时候来的，陈夫人是被什么人劫走的，到底是不是我们劫走的。五妈，不要紧张，太太是不是被他们抓走的，别害怕，有我呢。不是的，司令，不是他们，是一帮拿枪的，可吓人了，就像恶鬼似的，吓死我了。老婆婆，您别着急，您再仔细回忆一下，刚才那些人他有什么特征，比如说口音啊，或者长相什么的。没什么特征，他们都拿着枪，可吓人了。不是一般老百姓，好像当兵的。陈司令，现在你明白了吧？陈司令，与其在这儿与我们周旋，还不如赶紧去找找夫人和老爷子要紧。我张弛以信誉担保，这人绝对不是我抓的。信誉？
你张弛还有什么信誉？妈，我好怕，别怕。你们要带我们到哪儿去？还要走多长时间呢？就快到了，放心，不是老家。 抓住了，一切都顺利吗？是，一切都很顺利。是你，你没死？夫人，咱们又见面了，你到底是什么人？ 为什么要抓我们？夫人，我本来是想请您来的，怕您不赏脸，我才用了这种过激的手段，还请司令夫人多多的包涵。你到底是什么人？是张弛派你来抓我们的？<笑>夫人，张弛要想指挥我，恐怕他还不配。你，<笑>夫人，你有何必动气呢？ 我请您来，确确实实是为了您的安全着想。您想想啊，陈司令现在日理万机，哪儿顾得上照顾您呀？我这样做完全是为了陈司令着想，也是为了您的安全着想，才把您和老爷子请到这里来了。请夫人放心，我们绝对没有别的意思，咱们都是女人，我又何必为难您呢？你，夫人，有话说话。 走了，走了，走了，赶快走开！梁，你别怕，我不是来找你麻烦的。兄弟，我想你帮忙通融一下，帮我叫楚香雪出来。别说是我叫的，拜托，拜托，我去给你叫。 小姐，问问人找。哦。
知道了楚香雪的真实身份，这让他宽慰不已。楚香雪还是他认识的那个楚香雪，这感觉像在黑暗之中点燃了一盏灯。梁东哥知道他应该怎么做，他终于可以和他心爱的姑娘并肩作战了，这让他百感交集。小雪，昨晚司令接到的电话是不是你打的？司令跟我说有人打电话来，我就知道是你，但你这样做太冒险了。我不知道你在说什么，我听不懂你的话。好，有什么事我来帮你，你不要自己行动，你这样做太冒险了。你怎么帮我？就当我是你的一个追求者，而且我是个无赖，这样做也许对你有好处。小雪，我以前是对你有误会，但现在最重要的是我们要互相帮助。张弛是我们的共同敌人，我们要联合在一起。梁东哥，以目前宪兵团和司令部的关系，你这么做很不合适，你就不要再来找茬了。陈司令的夫人真的不是我们抓的，你应该考虑考虑是不是你们自己的人。你干什么去？还不赶紧上车！小雪，你到这儿来一趟。回家睡去，成什么样子？干什么去？我回去。你在这等我，我一会儿有话跟你谈。现在我们到了生死关头，有些事需要坐下来谈谈了。上次你对我说林慕云是内线，告诉我你是怎么想的。我早就跟你说过，是他去给陈怀远通风报的信儿。你早就知道林慕云是什么人？他的表面身份是陈怀远的参谋长，但我一直怀疑他还有另外一重身份。说下去。他是共产党。那天去司令部的行动，就是他带着几个兵在谈判的小屋外活动，他的目的就是为了保护陈怀远和中共谈判的顺利进行。要这么说，林慕云其实知道谈判的地点。当然。怎么了？没什么，我只是心里都很恨。香雪，我给你一个任务，明天起你到司令部去上班，以特派员的身份住在那儿，帮我查清楚司令部所有的问题。这回要不是由柱柱来报告共军和陈怀远的行踪，我们就完全被动了。同样，陈怀远的家人下落不明，我也怀疑是司令部里人做的手脚，帮我查清楚他们家人的下落。陈怀远的家人真的不是我们干的？当然，不然我费这么大劲干什么？另外，我派李文跟你一起去，再带上几个人。好。香雪，知道我为什么让你去吗？我提醒你不要动，你动会牵出身后的人。
而你也必须付出代价。我是不会手软，但是我不想看到这样。你不动，就得按照我的意思去做，这样能保住你，我也还有个交代。只要完成任务，我就带你一起去台湾，离开这一切。你没有别的路。组长怎么突然这么儿女情长？放心，我会完成任务的。明天我就要到司令部去上班了。为什么？张组长说那儿有共产党。谁是共产党？不就是林梦云吗？林梦云他不是共产党，他是张弛的上司。他把你调到司令部去，是让你替他去送死。都什么时候了，南京政府都垮台了，江山都是别人的了，这么死撑着有什么意思？叔叔，你怎么知道李慕云是张弛的上司？那张弛为什么要查他？他怎么敢查他呢？哼，树倒猢狲散，林慕云和万荣举是拉拉扯扯，哼，说不定现在啊早已经变心了。香雪啊，过来喝一杯，来喝一杯。你这一去啊，还不知道什么结果。香雪啊，你多保重吧。香雪啊，我跟你说句心里话，那个梁东哥，我看得出来他对你有感情。如果有机会的话，你跟他发展最好，你跟上他，找个没人认识的地方，远走高飞。司令部就是把你放在火上烤，一方面看你是不是共党，另一方面让你替他去送死。你男儿已死得不明不白，我真的不希望你再出什么事儿。叔叔，谢谢你跟我说这些话。其实我何尝不想找一个心灵的归宿呢？但是我没办法，张弛让我去，我不得不去。现在不是想这些事儿的时候。楚立言的肺腑之言让楚香雪有口难开。人非草木，孰能无情？虽然身处两个阵营，但他对楚立言是有感情的。他真的很想对这位亲叔叔说点什么，或者安慰他几句，可是他又非常清楚，他什么都不能说，千言万语或许只有等到胜利以后，或者谁知道呢？
么身份吗？你算老几啊？也敢拦我？我以为特派小组有多风光，结果还不是一样被拦在门外。你看他们现在还挺认真的，一会儿还不得恭恭敬敬的请我们进去？你就把你的腰杆挺直了，以后有你威风的时候。你倒是真风光，风光是要付出代价的，你最好祈祷不要出事，否则我们谁都担待不起。你什么意思啊？朱小姐，司令让你们进去，他会在办公室等着你们。杨秘书，你安排一下。是。陈司令，从今天开始，我们就正式进驻司令部了。以后有什么事儿，还望您多担待。好，跟我来吧。是。陈司令，我们可是以特派员的身份来的，你这样的态度，让我们怎么向南京那边汇报啊？正因为你是特派组，不然你是谁啊？你能到我司令部里来？是谁呀？司令，请息怒。不过您放心，我们不会影响您的正常军务的。你们不就是想变着法儿的想说我这儿有共产党吗？行，梁秘书，是就让他们住在江参谋的房间里。他们不是说他是共产党吗？好啊，就让你住在那个房间里，说不定还会查出什么线索来。查吧查吧，赶紧把这儿的共产党都给我查出来，省得阴魂不散。哎，那房子是死人住过的，你这什么态度啊？闭嘴！那房间我来住。这是江志芳以前住过的房间，你凑合住吧。谢谢，我没事了，不耽误你的时间了。